父讲，我已经大汉，爱勇敢面对未来的挑战，做一个认真打拼的人。同学，咱已经变大汉。虽然也不是真正的大人，也无真济的负担，但是咱爱有家己水水的梦。我已经大汉，感谢老师，陪我度过种种的难关。想起咱真嘛要来分世东。心情有淡薄仔不甘，我已经大汉，祝福同学会当完成美好的愿望。希望咱过了快乐和平安，将来做一个有路用的人。